冬天的快乐来自一份热乎乎的饱，焯过水的白菜铺上一层肥牛，再抹上一层虾滑，像我这样卷起来，看看这很洁面就知道口感有多好了吧。准备一碗热水，把冻过的番茄放进去，很轻松的就可以撕去外皮，而且切的时候也不会乱流汁水。番茄丁下锅炒出沙，用白菜卷把锅插满，再用海鲜菇填补空隙，来调碗料汁，番茄酱可是灵魂哦。好汤自然有好水来搭配，我用的是卡萨帝净热一体机，带有矿石流光的外观，嵌入一体式的设计，节省空间，智能全触屏龙头，简单明了，方便操作。和一般净水器最大的不一样是可以直出福斯矿泉开水哦，做菜时候不用等待，直接就有热水，也太方便了。盖上盖子焖上15分钟，撒点葱花装饰一下，浓浓的番茄风味浸透了白菜和肥牛，搭配上咸甜 Q 弹的虾滑，口感超丰富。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